各位观众，我们上次讲了独行包，这一次我想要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快攻带哦。什么叫快攻带呢？就是进可攻，退可守。我们快攻带的意思呢，就是它很快。男人都怕快，但是我们作业不要怕快。它快的地方在哪里？它可以一次收纳你4个工具，而且都在你刚好顺手的地方。我现在想要做钳子，拿钳子起来，然后放回去。我想要拿旗子起来，放回去，我是几乎不需要思考的，这样子我们工作效率就有了。这个包呢，目前在别的地方是找不到的，欢迎直接到点名来挑，会有惊喜哦。